魏无羡还想再说些什么，附近却发出了别的人声，听着还挺耳熟。他赶紧做了个噤声的动作。嘘！他再仔细听了片刻，便拉着蓝忘机躲到附近的灌木丛后面。不久后，就看到了一白一紫两个身影走了过来，是金子轩和江厌离。两人婚事告吹之后，最近金夫人又开始动撮合两人的心思了。这次非得请江厌离一起来百凤山，魏无羡就知道他肯定要安排两人独处的。魏无羡不喜欢金子轩，他曾对江厌离口出恶言，被魏无羡打过2次。这人在别人面前依然是一副盛气凌人的臭屁相。他冲了出去，将江厌离护在身后。金子轩也不喜欢魏无羡，几句言语不合，一怒之下拔出碎华，可是还没碰到魏无羡，就被一道蓝色的剑芒相撞，金色剑芒被打偏，直冲云霄。蓝忘机收臂沉入鞘，并没有多话。金子轩意外极了，韩光君怎么又跑出来一个蓝忘机？魏无羡没继续对付金子轩，是因为蓝忘机实在太帅了，出鞘收剑一气呵成，眼神不好的甚至看不清碧晨的剑身，一套动作行云流水。蓝忘机白衣与墨额翻飞，英姿挺拔，站在金子轩和魏无羡之间，依然是清清冷冷的模样。但刚才的那一剑，毫无疑问他是为了魏无羡拔的。这可是对一切都非常淡漠，不可能会和别人起争执的蓝忘机，为了他碧晨都关不住了，这还不得让魏无羡好感度倍增吗？金子轩穿得再闪亮再刺眼，此时此刻在魏无羡眼中也被蓝忘机对比成了渣渣，和自恋的金孔雀吵架，哪有窦俊美的小古板好玩啊？但总有人喜欢出来找存在感。金子勋正好在附近，附近的人看到金色剑芒强势上冲，以为发生了什么大事，都围了过来。那愚蠢的家伙当然是又要找魏无羡麻烦了。家仆之子，邪魔外道这些恶言，魏无羡早已习惯，若只有他自己，他大概会置之不理，但在自己在乎的人面前，他差点就控制不住自己的脾气。幸好江厌离护着他，最后在金子轩忽如其来的大胆告白之下，这个事件以非常乌龙的结局结束了。只是因为这些严重影响了魏无羡的心情，他与江厌离一同离开，没了再和蓝忘机相处的机会，那个吻便也真的如梦一般虚无缥缈的存在过。2个月后，云梦。如今岐山温室倒台，仙门中形势大变，有很多人都被修仙问道吸引，想要加入其中，而大部分都向往着去到了兰陵、清河、姑苏、云梦4地。云梦的长街很是热闹，挤了不少仙门中人，大家几人成堆，高谈阔论自己的见解，谁会在乎旁人是谁？长街之上缓缓行来一名男子，他父亲佩剑，俊雅外貌和清冷的气质，即使走在这么复杂热闹的街上，也能吸引全部人的注意力。街上的姑娘们含羞低声讨论，有些资历的修道者认出他来了，因为他冷冰冰的感觉不敢上前打扰，却是有几个妙龄女子接二连三的给蓝忘机送花，还笑嘻嘻的围着他转，实在是胆子极大。还有更大胆的人在楼上抛下一朵花来，砸在蓝忘机的鬓边。蓝忘机接过那朵粉色的芍药，抬手一看，浅浅的眸子里光芒一闪。蓝忘机道：“是你？”魏无羡唇边勾起点点玩味的笑意：“是我，这么无聊的当然是我。”自百凤山回到云梦后，魏无羡的日子可不算好过，因为某个小古板的吻在梦里缠上了他。魏无羡心烦就喜欢喝酒，可喝了酒就会做更多的梦，一个吻就变成了无数个吻，醒来后心就更烦了。魏无羡可以100%确定蓝忘机喜欢自己，不仅是他说过的世家公子全部都很喜欢我的胡话，而是蓝忘机这样的人不会无聊到没事跑来偷亲他。但这人怎么回事？回家都多久了，愣是一点消息也没有，也不想办法联系他。魏无羡每天在云梦乱逛，回了莲花坞，有事没事就问有没有自己的信件，有没有人来找，可在一堆人里面偏偏就是没有蓝忘机，他的心情就不好了，想着这个小古板都忍不住亲他了，不该是这样的呀。这日在酒楼上召了几位女鬼姐姐出来陪他喝闷酒的时候，远远就看到了他期待的白色身影。蓝忘机真沉得住气，现在才来，自然叫女鬼们去捉弄人的也是他。魏无羡笑盈盈的道：“韩光君，上来喝一杯。”刚才给蓝忘机送花的几位美丽女子围在他的身旁，也笑道：“是啊，公子，上来一起玩呐。”
蓝忘机皱起眉，转身而去。魏无羡的心都凉了，这小古板怎么这么不好玩？魏无羡有些赌气，坐回去给自己倒酒。一会后，门帘轻轻响动，便见蓝忘机掀起门帘走了进来。蓝忘机拿着刚才那朵花，道：“你的花。”魏无羡道：“送你了。”蓝忘机与他简短对话一句，围在周围的女子一直在哄笑。他冷冷一声：“魏婴，你不该终日与非人为伍。”纱幔飘动，几位女子在飞舞的阴影之下，面上笑意消失，眼里尽是森森寒意。魏无羡挥手叫他们退下，蓝忘机双手在广袖微微蜷曲，抿了抿唇，道：“魏婴，你还是跟我回姑苏吧。”每次他提到这个话题，魏无羡要不非常暴躁，要不就非常冷漠，甚少有这么冷静的时候。他摸了摸下巴，又在思考。就像蓝忘机可以用自己的冰山表情隐藏心事一样，魏无羡也很善于用轻浮的外表掩饰自己的真实想法，一招回以一招才叫礼尚往来，不是吗？魏无羡道：“也不是不可以。”蓝忘机几乎以为自己听错了，双眼微微一睁。不过魏无羡又道：“我心情如果好的话，和你去姑苏逛逛也不是不行。”果然魏无羡是不可能那么容易妥协的，知道他肯定说不出什么好话，但蓝忘机还是想尽力试一试。他道：“你要如何心情才好？”魏无羡不怀好意地看了他一眼，勾了勾嘴角：“不如韩光俊先跟我回云梦吧。”或许蓝忘机早些时候来，魏无羡不至于要如此刁难他。要怪就怪蓝忘机隔了2个月才来，见了面还那么冷漠，依然只说些不中听的话。魏无羡原本小鹿乱撞的小火苗都要被熄灭了，所以他抛出一根吊绳，看蓝忘机上不上钩。若蓝忘机没那意思，完全可以当他在胡说八道，不理他就行了。若蓝忘机答应了，那就证明魏无羡的想法准没错。蓝忘机犹豫了，是因为在思考魏无羡说这话的用意，只是想戏弄他，或是想激他生气，逼他走。但无论哪种，既然魏无羡开了口，蓝忘机何不试试顺势而为，看看魏无羡到时还如何推脱。即使耍心眼强人所难不是蓝忘机会做的事，但为了魏无羡着想，他愿意违背自己的原则。蓝忘机道：“好。”魏无羡愣了一下：“哈？”蓝忘机对他说得很清楚：“我与你去。”魏无羡顿了好一会，心里那该死的火苗又窜了起来。他并没有会错意，蓝忘机是真的喜欢他，而且喜欢到了连这种莫名其妙的事都能答应的地步。魏无羡还觉得不可置信，道：“蓝湛，真去啊？”蓝忘机颔首，嗯了一声。为了掩饰发烫的脸，魏无羡拿起酒坛，猛地灌下好几口，想让自己镇定些，但酒本就越喝越上头，心跳越来越快。他喝了好大一坛，才勉强压下自己兴奋的心。魏无羡面上勉强笑了笑：“好啊，那就欢迎韩光俊。”既然事态变成了如此，魏无羡也不慌，把蓝忘机带回莲花坞就是了。照蓝忘机这样的性子，魏无羡要只是普通的等，那绝对等不来蓝忘机其他反应的，他就只有主动出击了。得让这小古板自己露出马脚，承认喜欢他的事实。别问魏无羡为什么要这么干，他就觉得想方设法揭穿小古板是个非常快乐的事。莲花坞不同于云深不知处，没什么规矩，只要蓝忘机去了，还不得被魏无羡耍得团团转。刚进入莲花坞，江澄看到来人，那眉毛抖得都要抽筋了，眼神示意魏无羡：“你怎么把他带来了？”魏无羡回他眼神：“来者是客。”不过魏无羡一开始就在刁难这位客人，连客房都不打算给人准备，就让蓝忘机睡他的房。蓝忘机看着这个满脸坏笑的人，紧紧皱起眉。魏无羡道：“韩光俊，你跟我回来，就该想到会有这种事啊。”魏无羡快速地总结了蓝忘机会对他下手的几大要素：第一，没有其他人；第二，自己没有防备，蓝忘机可以趁人之危；第三，形势所逼，蓝忘机忍不住了。那魏无羡的房间就非常适合，在狭小的房间里，孤男寡男的多的是机会撩拨，他要看看这小古板还怎么忍。可蓝忘机只是看了看他的房门，进都没打算进去。魏无羡没想到蓝忘机是有备而来，他是正儿八经拿了拜帖来的。瞬间他就从魏无羡带回来的客人变成了姑苏蓝氏来的客人，谁敢不给他准备房间，下姑苏蓝氏的面子？江澄只得给他备房，还是一堆的房任他选。
蓝忘机便选了一间离魏无羡比较近的，行完礼就回房了，连多个眼神都没有。如果你喜欢我分享的小说，请点击订阅频道，欢迎在视频下留言，你们的观看是我剪辑影片的动力，感谢您。